看来他也到达自己的极限了，和你拥有的其他所有外物一样。冲着小兔，就放过他吧，我知晓你的过去，明了它的意义。我只求胜利，不会伤害到你，而你也不必拼上一切。认清现实吧，此为无告的轮回。是的，认清现实吧，米斯特林。你面对的是真理的名字。